下面有一个文理包。父母亲都不想缺席孩子的成长过程，但很多人为了工作养家却忽略了家庭。一位年轻老爸因为工作无法准时去幼稚园接儿子下课，为了儿子的愿望回老家接下成衣厂，就是希望一家人能够生活在一起。也因为他开发了高难度的机能库，让走入黄昏的成衣工厂因此重生。大概七点已经是最晚的，所以我记得那个时候我还在上班的时候，老大就跟我讲过说，其他小朋友都有爸爸妈妈来接，那为什么他要最后一个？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以我跟我太太的状况来讲，其实我们也工作了十几年了，那为什么他的一个小小的要求我们都做不到？那我会觉得好像这样子的工作模式不太对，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想要试着去翻转我那个时候的人生，这样子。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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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时候就是我们算白手起家，什么都没有，就是这样一路走来，真的很辛苦。保罗的父母亲在桃园开成衣厂，从民国1980年3月创业之后，他的成长过程有2/3的时间都在这里。其实我记得小时候，爸爸还在当厂长，那妈妈当组长的时候，其实我们一下课就先到工厂报到。那因为一到工厂报到之后，爸爸妈妈都很忙。好，所以就变成我们只能够累了就自己找地方睡。所以像以前工厂它会有那种很多站板，然后上面都铺很多衣服，那反正就自己就找个地方挪一挪，就可以直接在上面睡觉。在那个年代，台湾纺织业蓬勃发展，保罗的爸妈创业一开始订单是多到接不完。好，睡觉。但就在第四年碰上了危机，做会头，然后工会的话都倒了，还有被我前以前的公司老板倒了100多万，总共就是倒了800多万。那时候真的有点心里有点心灰意冷。老员工的期待，还有儿女正在长大，父母亲努力度过难关，连金融风暴都能靠着外销的单子挺过来，但却因此缺席了保罗的成长时光。我现在想到就心里就会很不舒服，就是做这个真的就是你公司顾得到，小孩子就顾不到，就是没有办法说两边都顾到，所以现在有时候想起来也是对小孩子很过意不去啊。我觉得刚刚爸爸妈妈都没有提到，是说，很离谱的一件事是，妈妈其实以前都不知道我念几年几班，所有该出席的场合都是爸爸出现，然后妈妈永远不知道你是念几年几班，甚至她不知道你的教室在哪，因为妈妈很忙。缺席的时光成了保罗妈妈心中的遗憾。就在父母亲想给孩子更好的成长环境，努力打拼事业的同时，某一天，他们突然回过神来，发现孩子已经长大了。20年过去，保罗当爸爸后，同样的场景也出现了。还没收哦。好吧。妈妈，我先出门了。好。拜拜，跟爸爸拜拜。做广告行销，常常9点上班之后，不知道几点能够下班。孩子在幼稚园总是最后一个下课，家里的事都是妻子打理。因为之前他可能工作就是都会比较晚下班，那变成接送小孩或是顾小孩都大部分都是我。那因为小孩之前年纪都比较小，然后就是可能就是比较会乱哭闹或干嘛，所以我有时候我一个人顾他们两个，我会有一点受不了。
到太太的辛苦以及孩子期待父亲的陪伴，保罗想起了妈妈的遗憾，他决定辞掉工作，自己创业当老板，弹性调整上下班的时间。两个小孩陆陆续续出生之后，一方面小孩子很像我们，所以你会觉得看着他们长大就好像看着自己以前长大一样。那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难形容的一个历程，因为我看着这两个小孩长大，你就开始可以体会说，为什么当初爸爸妈妈要这样子对待你。等你要帮我包吗？好。好，等一下哦。来，这个帮我撕掉。哎，对。好，来对折。出社会绕了十年，保罗绕回了父母的成衣厂，看准台湾纺织发展早，高难度技术不输欧美大陆，于是他想在网络上做出市场区隔，主打需要技术的机能库。他们做的东西甚至已经是很多国外的厂商他们都没办法做，然后才会流到台湾来做的。所以我觉得我想了很久，然后后来我发现到说，如果真的要从成衣这一块出发的话，我觉得这个会是我最好的一个资源。布料本身吸湿排汗，产品着重车缝线，兼具功能跟线条，这些靠的是父母亲的成衣厂内这加起来40几万的机台。路跑的族群，那另外一个是针对骑单车的族群，所以我们在膝盖这个部分呢，它有多预留一些空间，让你在做抬腿这个动作的时候，你会觉得比较舒适。好，那这也是一个特色。那再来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我们在臀线的部分有另外设计一个圆弧形的一个车缝线，那这部分除了可以去做臀部肌肉的一个支撑性之外，视觉效果上面它也会看起来比较提臀。目前来讲，我们台湾的成衣厂哦都是往外移的，像我们为什么可以撑到现在？你也知道，现在成衣厂收掉蛮多的，就是因为我们有做一些比较高难度的东西。所以我们就比较占优势。除了台湾之外啊，我们目前观察到比较大的几个趋势，除了欧美这个部分以外，大陆其实最近在运动这个风潮崛起得很快。看到商机，着手前进。保罗不像其他人创业是从零开始，有了父母在经验上的传承，让他赢在起跑点。我们的机能服其实都是很贴身的，所以那个板式必须要很懂得不同国家的线条，然后可以达到一个比较精准的版。那个时候也是透过妈妈这边的介绍跟那个资源，然后认识一个黄姐。那黄姐那边其实也很帮忙，虽然说她已经退休，但是她还是愿意拨空来帮忙打板这样子。所以其实我觉得一开始在布料跟在打板式这一块，其实遇到蛮多的阻碍，但是也因为家里的帮忙，然后还有就是自己朋友的介绍，可以比较容易去克服。爸妈的成衣厂是最大后盾，彼此相辅相成，让保罗的创业也等于是延续了家族事业。前一阵子我妈他们订单有比较少的时候，其实我那个时候才发现到说，原来我的创业是可以帮到家里，而不是只是塞他们空档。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其实我的责任似乎更大了。对，如果说我今天能够很顺利的把海外市场开拓出来，或者说开始有一些外贸订单开始接的话，我会觉得台湾很珍贵很美好的这些技术或布料，其实它都可以一直延续下去，然后甚至可以走出海外。我也希望它能延续到我们这个最快的那个这种成衣，因为他有兴趣的话，我们希望他能继续的啊自己开发自己去创新，我们只是做背后的那个一个支持方面的配合他。哥哥，你要不要吃啦？哥哥，那我不管你了。我被骂，你要空镜头去。你不吃，我不跟你说。努力半年多，订单稳定成长，保罗一家人聚在一起的时间也变多了。每天最重要的工作是送孩子上下课，送妻子上下班，空闲时在家包货出货。好好吃饭，公园玩耍，不再是奢求。开心的，因为小孩就是一直希望说爸爸妈妈可以在天亮的时候去接他回来。对，那因为后来就自己出来创业，然后最近也比较上轨道了，所以我们都有就是做到小孩就是希望我们做到的那个天亮之前去接他回来。对啊，
也是因为哥哥过来。没有，你看窗户打开啦，应该是他跑进来了吧？对，哥哥也来过啊。是妈妈？真的？是你喜欢的礼物吗？对。也是弟弟喜欢的吗？对，弟弟爷爷。这是创业后的第一个圣诞节，保罗趁孩子不在，组装了圣诞树。回想起以往在广告业，这是不可能做到的。放弃稳定薪水创业到底对不对呢？从孩子天真自然的反应当中说明了一切。谁说啊，工作跟家庭一定要取舍，能参与孩子每个喜悦的时刻是他最大的收获。亲情是人生最深的缘分，得要知足珍惜，好好经营。当然了，人生还有一件大事甚为重要，健康。一般人都知道泡汤可以纾解压力，有益身心健康，但这道理在夏天也行得通吗？炎热高温，热乎乎的水怎么泡呢？心态咯，现代人追求养生，爱水不怕流鼻水，爱健康的不怕烧水烫。说到屏东，想到的就是四重溪温泉。今年夏天游客特别多，因为一记妙招为地方走出新活路。炎夏戏水是一大乐事，不过近年也有不少民众选择在温度高居不下的时节，感受一下温泉泡汤的乐趣。游客来讲，还是认为说夏天比较热，比较认为说不适合泡温泉。其实，在夏天泡温泉是一个非常舒畅的一个时节。我们有一个池子是引流山上的冷泉，这个池子是属于比较冰凉的。那在夏天的话，我们泡了温泉，我们可以很自由自在地下了这个冷泉，让自己的身体能够有在温度上面的一个的调试。位于屏东四重溪的温泉会馆，附设水疗 SPA 与花草精油等各式温泉池，不但让身心灵获得舒压，也能享受多元的泡汤乐趣。以前真的是会很，夏天是很少人，很少人泡汤，但是这两年大家渐渐的有在改变，就是泡汤也是这种排毒啊，什么都可以啦。就今天还是有人夏天泡汤，还是跑出来的，有助那个新陈代谢啊。我们送去的水是可以喝的，碳酸氢钠泉，它温度大概是常温大概在58度左右啦，然后它洗起来很滑。位于国境之南的四重溪温泉与阳明山、北投、关子岭并称台湾四大温泉。为了让更多人到此地体验夏日泡汤去，屏东县政府首重先要解决行的问题。9月底前，周一到周五每天两班泡汤专车，从访寮车站出发，直达四重溪温泉村，就是要民众轻松来泡汤。我本来这手拢未，未掉，未安那，我去泡得好，泡几个人就好啊。我嘛是拢坐车坐到四里地的车城，啊，搁坐一班车去。那么呢？以前较麻烦，啊，有这真正足方便的，就温泉。屏东县县长，然后他一直发起周遭的一些老人家，他们都跑到金轮去泡温，台东去泡温泉。他就奇怪为什么你们都跑到那边去，然后再下去探讨之后，发现说原来是交通上面的问题。然后后来就我们就跟我们开会，这个原本是以屏东县内的65岁上居民为主啊，但是到后面讨论之后扩大了，只要搭高雄任何地方的大那部专车进来的话，就会给优惠。搭泡汤专车除了在大众池享受温泉洗礼，业者也寄出餐点优惠，民众泡汤之余还能大饱口福。这一次的方案引流了很多的银发族，还有个就是比较不喜欢在夏天来泡温泉的客人，他们会来做尝试，尝试完了之后，他们会一而再、再而三、再度再过来。发现说，有的他会带动一些街上的餐厅，他不一定是只有业者有生意做，他连带的话，餐厅业者、街上一般的餐厅业者还是有生意，就是说有带动起来了。另外，改建之后的四重溪温泉公园
从入口迎宾广场到泡脚池以及生态步道，都洋溢浓浓的日式氛围。那我们公园的话，已经差不多快好了，到年底之前还有一个卖场，它会整个有一种日式氛围会出来。我们原本是到九月底嘛，我们会再跟县府的有关单位再去讨论，看是不是再拉长时间，因为我发觉真的效益还不错了。解决交通问题，台湾最南端的四重溪温泉这回要拉近与民众的距离，让泡汤不再只是冬天的专利。便宜很多，我觉得，因为我可以省去那个住那个费用嘛，那我只需要给那个机票还有那个吃饭的钱，不只是在这里玩而已嘛，我在这里工作是真正的跟台湾的人有一个沟通嘛，因为跟我来的女生都是台湾真正的台湾人，所以我觉得这样有台湾会比较不一样。